些资料哈，你会找可能麻烦，但是有时候你手机一打开，云端也一点开来，里面都有全部的东西了啦，哦，非常方便。那我的云端硬碟的话，用的非常久了，我大概用了应该有，它一出来我就用了，应该到目前为止哈，应该也用了差不多有没有十年了吧，好，非常久的时间。所以呢，我的东西的话，我看一下，我里面东西已经放了七十几G 了，哦，所以我现在的话呢，我里面的空间，我现在用到快要70G 了嘛。不过呢，我的空间的话，我有大概这么大，多少？总储存容量的话呢，有 1.12TB 啊，我有这么多的空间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空间？我上个礼拜有跟各位讲过嘛，其实就是因为我加入那个什么，先期。先期导入者。什么叫先期导入者？就是说他才刚上架，就是 Google 的云端硬碟才刚开始上，就是上云端，我就开始用它了。我那时候就有一个直觉，我觉得这个东西会是成为未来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技术，所以开始用它，所以我已经跟它跟很久了。那再来的话就是什么，在地向导宣传活动OK， 他给我两年的 1TB 的空间，不过 1TB 说真的，我要把它用完还真是太困难了。但是对我来说是非常有用的，因为我有太多东西可以传上去了。那我还蛮强烈建议各位可以试试看这个在地向导的这个活动。只要你有智慧型手机啦，你可以把你的那个 Google 地图打开来，在你的那个 Google 地图的左上角有三条线，点击进去的话就会有什么您的贡献。点击进去就会有个，他会问你说你要不要加入在地向导，你就加入，然后呢累积他分数是250分就可以跟我一样有 1TB 的免费空间哦。大概折合台币有算过啊，大概两年使用，如果你使用 1TB 的话，他 1TB 一个月是要大概快10块钱美金嘛，那如果两年大概差不多8000多块是要的啦，OK， 如果我是建议啦，因为这个也是一种指标，不是说这个你这个空间拿来干嘛，反正我跟你讲，你有了之后你就会越来越习惯使用它。好，至于使用的细节的话，你可以到我部落格里面去看，我觉得这还蛮，为什么，其实真的还蛮简单的。你任何地方，像你来我们大学嘛，你就给它评分一下，然后打几个字，反正打什么，我看它好像不会审核，然后你再照几张照片，反正随便几个字，然后把它传上去，然后出到小七或者什么，反正哪里都可以啦，附近你只要走个地方给他拍个照，然后评个分，我发现这样大概弄个不到一个月你就可以跟我一样了，有 1TB 的，我看应该也不会算很困难，但你不要乱评就对啦，因为其实那个 Google 地图的评论我觉得还蛮重要的，因为像我就出去要找比较好的餐厅或住宿或者是玩景点好了，其实我都拿来参考，因为人家去过好不好他会讲嘛，对，很烂的真的我看过，真的很烂的，那个还有那个饭店只有不到2颗星啦，1点多颗星，一颗星已经算最惨的，它是1点多，然后果不其然真的那一家真的是非常非常非常让人家摇头。 OK， 好，那诸如此类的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有关那个就是刚刚讲的，回到我们这个问题比如说呢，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